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喜欢香草、热爱田园生活的尼克。我很常逛 IKEA，那你知道吗？逛到最后一个地方就是要特价品区啊。那有些东西啊，它是那个季节限定，那快要换档的时候就会变便宜。所以如果你没有马上买，忍耐一下，那放到那个特价品区，你就可以变成用6折、7折、5折的价钱去购得。像这个圣诞节的这个餐巾纸，这个是去年的款式。所以现在买就大概是6折，但是这个就是要看运气哦，看到喜欢就要买，因为这种是特价的。我看这都是最后一包吧，被我买光了。另外它有一个叫瑞典超市，有卖一些东西，品项没有很多，但是有些东西确实是他们这边才有的。那像最近圣诞节商品，虽然说现在才12月初啊，可是他们是走在很前面的企业，所以现在已经开始特价了。你看。这是什么东西？等一下来猜哈。那这一瓶是圣诞节的果汁饮品，有点像可乐的汽水，但是你看它的图案很好看哈。这个好像是今年新的东西，然后这是巧克力，但有加了姜饼在里面，很特别。然后这个是不是食品区的？这个是那个包装区，这个是一个礼物的纸袋，然后1包99元，有12个，好，可以当做礼物包装使用。那来猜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我那时候在那个卖场看到这个，我就想说，哦，这颗苹果好漂亮哦！你看，哇，很漂亮的一颗苹果，然后它可以打开来，所以说它是一个收纳，但其实它是蜡烛。然后这个苹果肉桂是整个欧洲北欧的圣诞节的氛围，所以这个点在家里，然后等它用光就变一个小小收纳盒，我觉得很高级呀。你可以现在买，也可以圣诞节后买，就会变得更便宜啊！因为北欧的圣诞的一些布置都是红红的，跟我们的农历新年红红的真的是蛮像的，所以可以混在一起使用，就很精打细算哦。等下来试吃巧克力，拆开来看，拆开来，里面就是锡箔纸包裹着。现在的巧克力都是长这样啊！你可以看从那个痕迹看到，它大概有1、2、3、4、5，10片，好，那我们可以，有时候你不用全拆开，我常常这样折断，然后因为锡箔纸蛮容易破裂的，就这样就可以拿出来。啊，不要吃到锡箔纸，我们先吃一格看看。哇，它有一点点纹路。很有口感，因为它有一些饼干的碎片。它的基础是那个巧克力牛奶巧克力的味道，甜甜的。我其实后来发现，那个含糖量少的巧克力很养生，可是吃得不开心，所以我还是决定吃有点甜的巧克力比较开心。然后还有这个有点刷刷的，就是那个饼干碎片的味道，不会很浓的姜饼，我觉得几乎没什么姜饼味道。姜饼会有肉桂味，它不会很明显，所以怕肉桂的应该这个没差。就是有一种特殊口感的牛奶巧克力，好应景哦。刚刚影片没介绍它，其实我还要买这一盒饼干。啊，食品，圣诞食品类都是有，现在有8、5折。这个饼干我也是很爱吃，其实。我觉得可能是北欧比较冷，所以他们的食物都比较甜一点。那你记得，如果你吃这么多甜的，你要搭配运动，或是你其他东西要摄取少一点。哦，好满哦，这样才100多块耶！试试看哦，形状很诱人哦，有点像我们那个核桃酥的那种质地，它是有点椭圆形的。我喜欢这种核桃酥的口感。刚刚嘴巴一张开就有肉桂味了哈，我觉得这也是圣诞节的，这是银色圣诞。很划算，我这个应该会再去买一盒吧。这个铁罐还可以当收纳盒。啊，如果你很快就吃完啦，这个铁罐可以变成一个礼物盒。
如果喜欢我的介绍，欢迎订阅、分享、按赞影片，拜拜。